经有其也应，便无负你之报，即天下之民，该一日还为之，亡矣。心灵相处我者，即令国之民，养之着父母义，说其主者，讲其父母，自相连以来，未有良辈者也。如此，则无得有天下，无得有天下者，天理也。然力不忘者，必有也。将病除外，人该有不念人之心，便昂有不念人之心，所有不念人之正义。以不念人之心，行不念人之正，以天下可闻之将相。所以为人该有不念人之心者，见人早见如主，将之有正，该有不撇切问之心。非所以立教有如主之父母也，非所以要有相当应有也。非恶之生理前也，有时观之，无切问之心，非人也；无修恶之心，非人也；无思量之心，非人也；无是非之心，非人也。切问之心，人之端也；修恶之心，机之端也；思量之心，理之端也；是非之心，义之端也；人之有事事端也；有机有事体也。有事事端，必自为不良者。自责者也，为机关不良者，责机关者也。凡有事端有我者，必该抗力枪之意，若好之私前，转之私单，不良枪之，就以而损害。故不枪之，不就以属父母。第7章。
定自话，世人岂不然有咸人在？世人以强不伤人，咸人以强伤人。夫强言言，我说不可不信呀。孔子话：以人为礼，别不出人。言必地，夫人天一尊足呀，人一安撇呀。独自无理不仁，是不地呀。不仁不地，无礼无义，仁义呀。仁义离天为义，又强仁离天为强，死仁离天为死呀。如气质莫足为仁，仁者如下，下者正己而合法。法是不定不忘性己者，反求自己而意义。第八章定自话，诸罗人各自以有个即喜，物闻前言即大，大顺有大言，先有人同，下己从人，独处有人以为善。自经家道夫，以之为地，无非处有人者，处诸人以为善，是有人为善者呀。故君主莫大祸，有人为善。